尽管这个预测呢，它肯定是有一定的局限性，但是有了这样的一个预测，它有对于它的这个疫情的确诊的人数以及它的这个时间的范围、政府管控措施的效果等等呢，都是有效的。因此呢，有了这样的预测呢，就是说我们还是能够帮助政府呢采取有效的措施。